Hello，Hello，hello. Hello 啥 Hello 啊？啊，还飘英语了你啊？不行啊！拿啥来找我干啥呀？来找你干啥？啊？孤男寡女的，你说干啥嘛？都知道孤男寡女的，就不要乱串门呐、哎呀，你看你也找不到老婆，要不然我俩将就在一起吧。啊。我俩将就在一起。是啊，你看你也找不到老婆，我也嫁不出去，所以我俩就将就在一起了。你看，都同一个村子，知根知底耶。哦，你是合计着来跟我相亲是吧？啊，都同一个村子相，你不丢脸我都嫌丢脸了。丢啥脸呢？你看丢那么啥近。脸？我告诉你，我娶不到老婆，那是因为我条件不是很好，知道吧？别人要求高，但我你呀，你不一样啊，你是那种在我们村啊谈恋爱都谈了好几十个了啊，在村里传的到处都是，你让我来接盘侠吗？哎呀，谈恋爱很正常啊，现在都什么年代了？很野呀，村里都传了个遍了。你这个人，你现在呀，嫁不出去了，你就想来跟我，凑合过？就凑合过呗，还能怎么样啊？我凑合，我也不想和你这种人凑合。你不想和我凑合，你就找不到老婆了。我找不到，我慢慢找呗。我要找一个干干净净的，而不是像你这么野的乱野，跟村里基本上谁都谈恋爱了个遍，真的。我不想要这种女人。讲这种话，我不是没跟你谈吗？没跟我谈，意思你就现在让跟别人谈完了来跟我谈喽啊？哎呀，我就想嘛，嫁进挺好的，回娘家也方便，家然后境你也挺找不到好。老婆，就直接来跟你，可是你这个，哇，你去在我们村里谈了都不少人了，你现在让我来跟你谈。我名声不得臭死啊！我们好好过日子，别人爱怎么说怎么说呗，有老婆就可以了呗。真的是，你这人好思好想怎过么那日么古子，董啊你？好好过日子，你这个人就不适合过日子。我一看，我怎么就不适合过日子啦？你你看我就，也是农村的，对吧？干农活我也会的嘛。都是同村的。是吧？你在我们村名声那么差，我娶你，我名声更加差呀。差就差呗，有老婆就行如果呗。不是同村的还行，你在你们村名声差那种，我还可以接受呢，哎是吧？呀，行不行嘛？你看，我都来那找你，你了。那你跟我们村的那些人谈恋爱，你为啥没跟他们在一起吗？他们嫌弃我。嫌弃你？我觉得你是个老实人，我爸哦，妈对你也挺你满意这的，不是勤来？快。欺负老实人吗你啊？哪里是欺负老实人呢？哎，我是为了老实人好，我怕老实人找不到老婆。哦，还怕老实人找不到老婆？啊，所以我才来跟你的。然哼，后呢，我不要彩礼。还不要彩礼直接两家办个酒就完了。啊？哼，可是你这名声也太臭了，在我们村啊你。是吧？别人都知道你各种野呀，是吧？别哎人都呀，把你当做小姐，那都开玩笑啊，啥都叫，都把你当小姐了，是吧？到时候我娶你，别人说娶了个小姐，我怎么办？他们连老婆都没有哦。你老婆都没有，可是人家是不想要你这种，哎呀，咱俩就我也在一不想起要，吧。我也不想要你这种，还是找别人吧，我不想当接盘侠。你要不要我呢？我天天来你家，让别人说闲话。说啥闲话呀？让别人知道我们在一起了。我没跟你在一起啊！我告诉你啊，我不走了，我就在这里。就在这里。你看，你家是村口哎，别人经常路过的。就答应我好吧？你看，我是一个女生，都这么主动了。你这是欺负老实人了你。哎，没别拉手有。啊！这个我是老实人，这样子别人看到我，让我来当接盘侠啊，我可不想听到这样子的名声呢、有老婆就行了，你啊。老是不听是，别人的我干什要么？挑啊，我找老婆我也要挑啊，不挑怎么能行啊？找老婆，老婆都找不到还挑？肯定啊，是吧？得挑适合自己的啊，你不适合我，你不是我的菜。我给你机会了啊，是你自己不珍惜。我啊，告诉你，对我呀、啊。这么漂亮你啊，跟我说这干啥呢？
啊，生气呗，生气，我都主动来找你走了，吧你还走吧，拒你绝回我？去吧，别我来这找么我漂了。亮，肯定能找到，哼。啊，那你找到就找呗，别找我。